经济部工业局先前规划在彰化鹿港新建金顶焚化炉，曾经爆发厂商违法动工等争议。由于迟迟等不到中央撤案，今天当地上百位的民众还有环保团体发动了游行抗争。有罹患肺癌的民众站出来痛斥空污的危害，不应该让彰化成为污染大县。 上百位民众投榜布条，手举旗帜。21号上午浩浩荡荡从彰化鹿港文武庙出发，全都是为了反对设置金顶焚化炉，拒绝空污。由于当地临近洛农与牡蛎产区，也有民众以货车载运牛只和柯壳加入游行队伍，表达诉求。咱彰化肺癌的发生率已经第一名，搁说了，这后代子孙家拢袂大，所以咱才。 这积极要讲，要个发动这个游行。这场游行表达阮罗龙对这个焚化炉反对的态度。彰化县北有中火，南有六轻，境内还有9座焚化炉。如今经济部规划在鹿港新建金顶焚化炉，引发地方强烈反弹。本身没有抽烟等习惯，却罹患肺癌末期的曾女士也站出来痛斥空污的危害。我无想希望讲今年伊个。 一个继续落，因为太侪污染的，伫身躯顶，我家己感受上深。环团批评彰化县焚化炉90%以上都是烧外县市废弃物，不仅农渔牧业受到影响，人们罹患肺癌的发生率20年来激增5倍，死亡率是全国平均的1.5倍，要求中央将金顶撤案。 能够让中央能够听得到我们地方的一个诉求，能够把我们地方的一个健康问题纳为第一个考量，那也尽速能够把金顶焚化炉能够撤案。请政府要听到我们的声音，如果没有听到我们的声音，我跟你讲，彰化人不是好嘢，我定你规定吼，拍到底。 游行路线从中山路步行到鹿港天后宫，过程平和。环团不排除后续号召民众北上，经济部抗争，誓死捍卫民众生存的权利。记者蜜蜂王龙涛，彰化报道。